对比很明显吗？它这个分为上半个翅片和下半个翅片啊，它这下半翅片还有一块小挡板给挡住了啊。不过咱们还是能清洗的啊。清洗完右边这一路，咱们就清洗左边这一路，然后现在清洗的是正面正面它会有垃圾从后面吹过来啊。当你后面太脏的时候，垃圾就从前面吹出来了啊。所以说前面的清洗也是很必要的。洗完前面这个水槽就要进行处理啊。我给你们摸一下，你看啊，它水槽里面会沉积垃圾时间久了会发霉的，咱们必须要把它这个水给它抽出去啊。这是第二台，你看这个水槽里边那个水啊，颜色就更加深了啊。这是拆出来的涡壳和涡轮啊，你看看它这个风轮啊，这个风轮的情况还跟前面那个不太一样啊，它这个垃圾已经皂化了啊。一会儿咱们清洗的时候看一下，